Hello， 我是阿金，欢迎来观看 Manzo do Mao， 就是 Mansion， 还有魔王，就是公寓与魔王啊。那翻译的名称应该有很多种吧？因为我也是看别的实况组玩，想说哇，这个游戏好像蛮有意思的，自己就来玩看看。名称就别太在意了，反正就是魔王是一个房东，然后把房子租给这些怪物，然后这些怪物会帮你抵抗那些村民啊、勇者乱七八糟什么的。那怎么讲？这个游戏，我先开始好了，边开始边讲。魔王的存款进来了，有1000G， 年间哦，他一年之间是有存款进来的，这些算是租金吧。为了征服世界，让那些入住的怪物们给你租金，然后你再用这些租金来培养这些怪物，然后怪物再去打敌人，这样子。公寓经营的方法，会有怪物来找房子住，然后你把这些房子租给怪物之后，怪物会给你租金，然后怪物还会为了守护家园吧，帮你跟勇者作战。最后的目标就是世界征服。我刚讲到哪里我都忘记了，开始了，开头我讲到什么、啊？对了，这个游戏我是想说把它录成一个段落一个段落，就是说它每一次在怎么讲升级我的公寓的时候，我就做一个段落这样子，等于说一集就是一个层次这样子啊，这样对我来说比较方便，要不然这个游戏好像不会灭团之类的东西吧，就是一直做下去，一直做下去，是不是？哇！入居希望者，有人找房子，他想要找房子住，对不对？然后我现在点他，先锁定他，应该是不用锁定他，但是可以直接点他。他找房子头上有出现灯泡的时候，就代表说他，你可以点他，然后他找到自己想要房子，让他住进去这样子。然后你滑鼠放在怪物上面有没有？他会出现 HP 啊，攻击力，这个是魔法怪物哦，这只是魔法怪物。狼人不住，好像是要你的房子有什么布置什么东西之后，狼人才会想要租还是怎样？我搞不太懂这个游戏的运作方式，不过好像看起来超有趣啊！我现在看一下房间里面有关公寓房子的方法看法。住人家带就是租金嘛，我可以升高租金嘛？可是这样子。他们付钱付不出来怎么办？逃命吗？他没有血，我可以直接把钱，把他的租金怎样拉到最高最满这样子，虐待这些怪物这样。然后房客会说他想要 CD 随身听，然后我怎样要买 CD 随身听给他听吗？就代表说给他一个舒适的环境，然后他会住得很舒服，然后呢，给我比较多租金吗？还是说租金高一点他会比较能接受这样子？满足度哦，就是说哦，满足度就是他住在这间公寓的，算是一个心情快不快乐这样子，好像在培养电子鸡啊，靠腰，而且怪物最初级的怪物怎么是鸡啊？看起来是超弱的、啊。下面还有家具可以买哦，等一下我直接看一下，哦，基本家具是四种嘛，破破烂烂的壁纸，然后一条棉被就当成床铺。最烂的布团，先辈布团是什么意思？我搞不懂日本人说这个棉被的意义是什么，意思是什么？烂烂的冰库，薄肉薄肉冷藏库，洗面台，哇，这有够烂的！这个基本家具也太烂了吧？这些算是怎么样？生活最基本的装置就对了，就是给你一个床，给你一个冰箱放吃的。给你一个洗澡的地方，可是这边只有洗面台，就是说我的怪物都是用洗面台在洗澡就对了，好困难的，我靠，不会吧？然后你点居民，然后他会写他的资料 ，Piolico 族 ，Piolico 族应该就是小鸡族了，小鸡这一族了 ，Piolico 族的 Piolico， 小鸡族的小鸡。这是他的种族跟他的种族内的分别，这个种族好像就代表说小鸡族应该还有别的鸡怪就对了，鸡怪物。然后这只是公的，叫做 Pompukong，
跑步空是什么鬼啊？跑步空哦，这个名字有个诡异的。下面是什么？农家是他的职业吗？他是务农的就对了。HP 攻击力，哇，外面打雷好大声。这是哦，防御力哦，物防跟魔防对不对？我有看到一个魔法帽，魔防加一耶。哦，是因为天气的影响哦，在晴天的时候魔防加一这样子吗？是只有这只怪物的能力而已吧？努鲁伊科拉哦，弄得吗？他正在喝着温温的可乐，好可怜哦！我不想这样子，可是这是一开始我不知道该做什么了。喝着温温的可乐，有没有那么可怜啊？他要族吗？人马族哎，雅人族。Keta Uma 什么？我没看清楚。魔王布屋可以看到角色图鉴哦。魔王布屋的看法。魔王布屋哦，对了，建筑物可以增建嘛？然后有角色图鉴、怪物图鉴可以看哦，就是还有攻击距离、移动速度、攻击速度这些东西啦。有特定的怪物图鉴确认种族好感度上升的话，比较上级的怪物会出现。哦，我现在应该只有最初级的吧？小鸡族，我只有这一只嘛，好烂啊 ！HP 一，移动速度一，攻击速度，攻击速度最快啊！我靠，攻击速度最快，但是其他都超烂的，是一啊，烂爆了，直接攻击。然后骷髅头呢？骷髅还没遇到哦，还有这只嘛？哦，这只是元素一族的 Amando， 他为什么？米朱宁，水人啊，照字面直接讲就是水人。米朱宁远距离魔法攻击，他的攻击力比小鸡还高一阶而已，不过也是低啊，没什么屁用吧？哈哈，水之精灵远距离魔法，接下来我还没有碰到，等一下我先我可以先记录一下嘛 ？Safe。Safe 就 OK， 我直接先记录下。反正这个是可以随时记录的，这算是一个模拟培养经营的 RPG 吧。反正我就是要经营我的公寓就对了啊。对，下面这个好像是快速，对不对？哦，有了有了。噔。著名增加了，点一下看板可以看到任务可以选。哦，真的、哦？看板的使用方法。看板有一大堆东西写在上面，冒险者们会哦，我可以在这边接到一些打冒险者的怪物、啊。这是看板，不要忘记了。靠，要太明显了吧？看板选择任务，红色是主要任务，黄色是道具解放，绿色是怪物解放。哦哦，就是说，如果我想要拿新的怪物，对不对？我要解绿色的格子的任务，然后黄色的我就可以拿到家具吗？别的道具，然后红色框的就是算是主线任务就对了。冒险者们的队伍 party 会攻击一次到四次不等的、啊，他会攻击一次到四次，就是说我接了这个任务，他可能最多攻击四次吧。哇，这样子，这样我小鸡根本撑不住啊！把所有冒险者都打倒之后，你拜欧卡内加莫莱达里可以拿到一大堆钱。哦，就是说我解决任务可以拿到钱就对了。不管如何，这是很好的事情。然后积极的解任务吧。剑袭魔王的试炼，世界征服的第一步，难易度连一颗星都没有，连个半颗星都没有，这是最简单的任务，应该不会死吧？有小鸡就可以应付了吧？达成报酬100区。Hikoshi 是搬家嘛？我可以让啊，我可以让近战的怪物搬到最前面的房子，然后把远距离的怪物搬到后面一点，这样子我怎样 ？Warning 是有冒险者要来了吗？就说怎么出去啊？冒险者会到魔王的房间把钱拿走，在他拿走钱之前把他打倒。冒险者都呢，塔拉盖诺吃的。战斗中魔王可以做的事情是敲房客的门，我能做的就是敲房客人的门，然后跟他说拜托喽。塔诺姆哟，拜托，赶快出来！敲门之后，怪物就会出来跟冒险者打架，然后点他之后，哦，我对着怪物点有没有？我可以让他逃命，或者是让他继续战斗这样子，就是说血少的，我可以让他后退一点这样。
一对三，中距离、远距离。哦，哦，原来如此哦。所以说水人是最远距离的哦，像人马中距离。所以说这样子照画面上这样配置的话，我就可以有三次的攻击顺序哦，三只打一只这样子，还可以夹击。可是夹击我要怎么让怪物走到勇者后面去啊？太难了吧？是谁啊？亚妈嘿，你们一起村人，普普通通的村人，然后敲门啊？小鸡不在家。收到的呀，松德马斯，靠用他跑出去玩了，但他不守家哦，还有这种鸡哦，那我必须敲怎样？敲在的就对了。不会吧？我只有水系的在哦。我不是会被他敲爆吗？然后后面那只挡了前面那只，前面根本跑不掉，不能打带跑这样。喂喂喂喂喂喂！村人全面5G入手。才5G，哦天哪，什么鬼啊？下雨了，哇，还有场景变化，真是棒！小鸡终于回来了，他去外面玩了一趟之后回来了，家里被人家打了，他都不管。我可以加速吗？哎，可以。等一下，他发啊，得病生病了，生病我是要怎样？哎，这边有血，空调。是可以调节室温，让居民的病气卡卡拉奈尤尼秀哦，可以减缓他病症吗？是这样子吗？我要买吗？可是好贵哎！等一下，我才不要买嘞！我才不要买，我可以把他赶走吗？好坏，我这个魔王超坏的、啊，我这个魔王超坏的、啊，人家生病就把他赶走，然后呢换一只新的代替品进来吗？哇，我。一开始玩我就掌握到了最重要的手法，完全不用帮他买家具嘛，然后直接把他赶走这样子，然后再换下一只居民进来这样。等一下，我不要小鸡，我要小鸡干嘛、啊？小鸡烂爆了，又弱又破的，血又少，全部踢掉，把小鸡全部踢掉。不要，我不要小鸡。鱼，啊 fuck， 完蛋了。我在居民住进来的这个算是空闲期间呢，要是有人来打我，不会吧？有人出去买早报了，完蛋了！我只剩一只哎，我该不会死吧？我加速一下，哦，买报纸刚好回家，被救了一命，任务达成喽，是这样子吗 ？Quest 完了，没有啊，我没有看到我完成的任务啊，快速一下。魔王的什么试炼那个不算完成任务、啊，靠腰，随便住一只啊？不对啊，我这样子全部都是水系怪物，有屌用啊！我是不是应该花钱帮他们布置一下、啊？这个房间好热，可是，算了啊，我想一下啦，因为这经营游戏嘛，所以我想说，先把我第一间房子的设备装好一点，这样看怎么样？先买个电风扇吧。喂喂喂喂喂，这家伙是做什么的、啊、？Test 呢？踩点啊？他是怎样发送测验？这算什么？在路上发传单，然后给人家做测验的那种职业吗？我不知道该说什么。除了主要的道具之外，这什么？橘子箱。我还可以哦，我加这些道具之后可以让怪物学习到怎样提高魔防吗？他说可以学到抵抗魔法的术呢，什么鬼啊？乱买一通啊，不管了。这个，有药品可以买，可以补血吗？辛普鲁是象征吗？不是样本哦，辛普鲁在这边是象征的意思。烟蒂，哦，原来如此哦。如果我买烟蒂，对不对？装上这个房间，小鸡族的出现率就会比较高，这样子。然后这个是不死族的出现率比较高，这个是元素族、深渊族、亚人族、魔族，这些象征都500块而已。我是不是应该 animal animal 啦 ？animal 就是 animal 族的 animal 族 animal 动物族什么？狼人吗？
我先买个狼人的好了，然后这样子就会有狼人来看屋，对不对？然后我是不是应该把其中一只给踢了，把血少的先踢出去这样子？然后，哎，有骷髅头来了，要骷髅头吗？不要，我要选一下房客，我要先选狼人。哦，来来来来，他不住，我是不是要加什么东西给他？等一下，我先把这个，把这家伙换到另外一间去。怎么又生病了？怎么那么容易生病呢？我买空调看他会不会把他救起来，而且我钱好少哦，买这些家具就好像在投资你的房间一样。奇怪，狼人怎么都不来住啊？是因为他跟，他跟102号室的 Chapumin 变成恋人了。哦，原来如此哦。居民如果有男女朋友的关系，或就是交男女朋友的话，他会住在同一间，然后怎样？等于说一间有两只怪物可以派出来打人就对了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哎，刚刚魔族在找房间啊！靠，等一下不要，我不要魔族，我要一只近战的。好吧，这只好了。等一下我先，哎，不是这个，我要先把其中一只赶出去。哎，赶这只不错，为什么？因为他的职业是无职，他是个家里蹲，所以我要把他赶走。好吧。家里都应该会欠房租吧？照正常来讲，他应该付不出房租吧？我不要魔族，该死！我怎么碰不到狼人要住进来啊？冒险者又来了，我就算没有接任务，冒险者也会来，对不对？完蛋了，我只有魔法的在，哦，刚好也是魔法的。那我因为亚人族是中距离嘛，所以我先让亚人族出来，这样吗？靠！血雕好凶哦！剑雾真族，我看一下什么条件啊？必须把盗贼团的老大打倒，然后还要1500块。盗贼团的老大是应该是要接任务，对不对 ？Save 一下，没事就 Save 一下。我要狼人鱼，那是鱼对不对？我是不是有看见一个家伙长着鱼尾巴，然后拿着萝卜的在那边晃来晃去啊？不要不要骷髅头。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！哦，为什么狼来了又走了、啊？是我有什么东西没有达成吗？是这个吗？是要给他运动器材对不对？还是怎样？随便买一个，我把第一间房间给他装饰得很好，看他会不会直接住进来。买电脑，最烂的电脑 ，Pokecon 口袋电脑吗？口袋型电脑吗？携带型电脑吗？Internet de nani， 他的注释是写网络是什么？这是最初的装备，让居民认识网络这个东西。这样子，有鱼哎，深渊族有鱼另外一只鱼是什么？是母的吗？公的鱼跟母的鱼怎么差这么多？住进来吧，我求你了，耶、yeah! ！我有狼了，看他一下，哇，超满足的。然后，动物族的 Wolf Guy， 反正就是狼人就对了。他名字叫做 Wolf， 这个名字根本就是随便搞、随便打的吧。然后他是大夏的，算是什么管理员吗？他需要什么？他什么也不需要。他说他住在这边超满足的。哦，不要理他了。我先把一些便宜的东西买一买，像什么学习魔法啊，什么小的5块钱的东西，我可以应付。然后，换张床吗？换床会不会让他回血量变快啊？会不会？我不知道。说真的，我不知道，我完全搞不懂。是什么书架吗？管他了，不买了。等一下我接任务。我先接一个比较简单的，没有信心应该比较简单吧？250G 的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就是快转等勇者就对了。等一下，我应该有其他东西可以买，对不对？书是魔法强化，哦，这些有些道具好像不只是装饰而已，它好像可以强化你的能力，这样子，让居民越来越强吗？在你出门前检查一下自己的外表，可以稍微提升对异性的吸引力。
好吧，我让狼人，让我的狼人变帅一点，看他会不会找到一个。哇，疯狂打雷啊！这不是游戏中打雷，这是外面在打雷，下大雨。狼人想要听音乐，我已经给他买了收音机了，然后又给他买了镜子，这样子我说不定可以怎样，让这只狼人出去的时候交到女朋友，交到女狼人，然后一只变两只这样子吗？什么东西来了？我是不是先该派村民？田住，这样子，这样子，这样子。啾啾啾啾！喜欢八卦的村人被全灭了。喜欢八卦，该死！等一下换个位置，就是说中距离的要再稍微前面一点。然后，换个东西好了。算了，每间房间都给他来个空调好了，钱花光。是说赚钱应该蛮快的吧？就是说我达成任务比较高级的任务，哇，1300呢，哇，这应该打不爆吧？而且没有特殊道具吗？达成报酬那边应该会写我得到什么东西，对不对？加速。不过我比较困扰的是，这些居民他们需要出去打工嘛？那打工的时候，那些冒险者来的话，就等于是没有人看守的状态了。有点困扰，哼，马戏团的调教师，帅哦，什么职业啊？这个也是做问卷调查的，哎，不对不对不对，那个便利商店的深夜打工的，深夜班的，哦，新闻配达人，哎，勇敢的村人接近中，什么勇敢村人啊？看不到能力啊，反正狼先出来就对了。这样这样这样，呀、yeah! ！哇，我狼快死了，回血速度是不是不够不快还是怎么样？而且他出去工作的时候好像不会回血，对不对啊？我可以给他换个床之类的吗？哇，床好贵，不行。冰库不行，冰箱不能换。都不能换。这只狼住的环境其实是我现在所有房间中最好的，但是它的血爆少的、啊。我敢买药吗？药多少钱？100块，一瓶药100块，我买不起啊！天哪、啊！狼人出去打工不会补血，天哪、啊！进行中，在干嘛？情侣在做爱做的事情吗？而且他们的血会撩、欸，哎，该死的，不要随便浪费体力好不好？我需要你们来打冒险者了。狼人回血了，他回家休息的时候就是会 回血啊，就睡觉中这样子。可是他出去打工的时候好像会撩血，是不是？撩体力吗？什么东西？我先看一下什么东西。又是村民，哇，两只。等他过来一点，然后全部放出来。狼人升天啊！我因为按3倍速度嘛，所以狼人快升天的时候来不及去点他。靠腰，什么鬼啊？不过我还是过关了。又有一只狼来了，新的替代品，对不对？来吧，来吧，来吧！第一间房间就是为动物族设的，他绝对抗拒不了的。我看一下，超满足。然后我要开始增添一些家具了，让他们能够怎么讲，增加一点能力吗？然后给他们打扮的镜子，电脑买一个好了，乱买一通啊。水元素族我需要买，不要，好贵哦。那些象征有没有一个500块都是固定的，感觉好贵，买不起了。收音机，收音机的用处到底是什么？就是听音乐而已吗？没有什么特殊功用吗？收音最差的收音机，不管了，乱买一通啊！给他一个镜子，然后希望他能找到女朋友，或者是找到男朋友。快速行进中。等一下，我要接，有个任务完成了。红色的就这个嘛。哦，这个就是要。哦，这个就是增建的那个关键任务吧，应该就会来盗贼老大咯。
打盗贼老大现在是不切实际的。我先打个一星的好了，没有星的我都打得超困难的，一星的我可能会死了。Gorotsuki 是什么？ Gorotsuki 是什么？看不懂啊？这什么？兰迪？靠腰没人在啊！十局入手，哪来的木像木工一样的人？让游戏速度稍微跑快一点。他们这些人，我可以不要让他出去打工吗？他正要出去打工的时候，结果有人来了，他就要回家，回来防守。哦，这只狼很有斗志哦。老布哇哦，哇，两只。等下我该不会死啊？我血不够哎。等下再打慢一点，快没血的时候就叫他回家这样子。耶！吼吼！狼快翘辫子了，差点死。我是不是应该给他一个补血啊？我看一下那个补血的功能。啊！营养饮料，战斗中才能用哦。不，黑暗的鬼斗浓墨，就都这个不。哇，那怎么办？还是先不要喝，先撑一下吗？我怕等一下有怪，又有冒险者来的话，我的狼是不是就不能出来？要不然我永远要找备胎啊！而且怪物好像不会越来越住越强大，对不对？你好像要买什么东西让它一直提升满足度，它才会越来越强。哦，对啊，满足度就是让它觉得很舒适，对不对？它就会加攻击力、防御力。Skill Desk 是什么东西？这什么？我看一下他说的是什么。不是这个、啊，那是要玩具吗？不对。还有什么啊？他是要桌子吗？啊，他是要一个铁桌啦。该死，我没有钱买铁桌给你啊，没办法、啊，老子现在是超贫穷的魔王。我接任务吗？还有，还在进行中哦。这里有宝物，这个任务名称叫这里有宝物。斗罗波接近中，斗罗波噶接近中，斗罗波就是小偷的意思了。我的狼只有三分之一哎。不管了，全部出去好了。我快死的时候就叫他回来，好痛，好痛，好痛！偷袭，我可以把他引进来一点，有没有？再从后面叫人出来，靠他屁股这样。耶、yeah ！我赚了500G，可是，哇，感觉我这样子进度很慢呢。哦，我嘞哇，蒙古嘞，蒙古嘞是什么鬼啊？蒙古嘞是某个人的名字吗？我先让我的狼好好休息一下。该死了，这样子叫我的狼永远休息不了啊！等一下，我先不要加快速度哦，等我一下，我去把窗户拉起来一下，这个打雷实在太大声了。耶、yeah, ！我回来了，打雷大声到好像外面有炮弹在轰一样，该死了！什么鬼啊？三倍加速！我收到租金了，现在400块。狼人想要扑克牌、欸，好吧，给你吧。你是我们公寓大厦中这所有房间中唯一的坦克，坦克说什么就要什么吧。我看一下。这个桌子是没办法换的，可是啊，好吧，随便啦，乱买一通啊，乱花钱。我现在怎么讲，小钱尽量不要省，就是先提升家具的丰富度，然后
等到我可以做高级任务的时候，有没有就1000多块直接收到手上，应该就可以直接升级了吧？应该啦。多啊，看板，这什么？这是按这个是什么意思？我按的没什么反应啊。Menu， 对哦，稍微等一下记录一下。然后我看一下图鉴好了，该死了，我现在应该算是还在等级一的阶段，对不对？所有的怪物都只有等级一的而已。哦，这深渊族后面这什么东西啊？物理攻击，看起来好恶心哦，好怪哦。动物族二阶什么？超远距离物理攻击。哦，真希望赶快拿到哎。是，可是照理论来讲，照逻辑来讲，有没有一定是要我盖了房子之后才会出现，或者是解任务吧？什么东西啊？一只魔法师，我应该让魔防高的先出去，等他走到人马那一家的时候，有没有我再全部叫出来？是这样，然后再咬他屁股。围殴战略是非常有效的。我接任务吗？没有，那就来接一个。哦嘞哇，蓬狗嘞，蓬狗嘞是什么鬼啦？没有怪物的时候，就感觉就好像非常和平了。大家真的就是照着日常生活在走。这些怪物还要出去打工，做他们的事情。来了吗？蓬狗嘞，这个家伙就是蓬狗嘞吗？手扣手扣。等一下，我要等他进来一点。啊，狼不在家，靠腰，狼不在家，哇！人马差点升天。他很讨厌吃冰冷的食物，但是他还是在吃，因为家里冰箱很烂。要升级吗？好吧，升级一下吧。有什么就升级。等一下，我是不是应该先把床升级一下？床升级一下，补血的速度会增加吗？说真的，我不知道，我现在根本就乱升一通。我需要大家留言给我一些讯息，像是床升级会不会提升回血量之类的，要不然我感觉回血每次都不够那些怪物勇者打，不够冒险者打。东之国的商人哦，有家具追加，哎，就是说我打爆他可以买到新家具哦。哦，哦，哇，这个家伙升值了，不是吧？他哎、欸，好像不对啊，是他吗？他变成了兽医了哎、欸，这家伙到处闯空门啊！这家伙到处闯空门啊！我不是开玩笑，他的职业他就是写闯空门。我接任务了吗？哦有，东之国的商人会拿到新的道具。拜托拜托，狼人在家的时候再来好不好？狼人出去了，完蛋了。我要怎么控制说怪物来的时候，不是啊，冒险者来的时候刚好我要的怪物都在家，这样子不可能嘛。商人 Donatico 接近中，完蛋，狼人不在家。哎、欸，狼人在家、啊、狼人正在橘子箱上面学习看书中。全部出来好了，不管了。我现在是打劫货车吗？抢粮吗？150G 入手，然后呢装饰品，求雨地藏买到了哦，求雨地藏哦，那是跟那个晴天娃娃是相反的东西咯。可是我需要求雨吗？好像需要，我有水族的怪物，对不对？哦，水族的元素，所以说如果经常下雨的话，他们的攻击力会提升哦。在哪里啊？我应该买一个来装看看，对不对？哦，这个。一支100块，好吧，买一下好了。运动器材，运动器材可以提升防御力吗？这好像都是增加物理攻击的东西，是不是？这个好像没什么屁用啊。这些东西到底好有什么特殊功能吗？我不知道，而且好贵啊！现在的我是完全买不起的。好吧，买一个运动器材，然后床铺换大一点。我身上只剩下8块，天哪！继续接任务吧。魔法实验所，他要把
我整栋建筑都当成什么魔法试验的地方吗？他要用魔法把这边都解放吗？把这边怪物全部干掉就对了。快转中，所以说等一下出来的冒险者全部都是魔法师了。来了 ，warning，warning，warning， 狼人在不在？狼人在家，狼人蛮住的蛮爽的嘛，满足度好高哦，是因为给他的道具比较多嘛？我应该先让他们进来一点，冲啊，冲啊，哇！约会中的魔法死门被我全灭了，拿到18块。刚是不是有人快死了？狼人又剩下一点点血，坦克真难当啊。买瓶药给他好了，钱不够靠。天哪、啊，我不想我的狼人死掉，可是死掉好像真的也是没差嘛。所以我一开始就用暗黑兵法就好了，死掉再坏，死掉再坏，死掉再坏。魔法学校的远足队伍接近中，开始把我这边当成什么、啊、观光景点哦、啊。新冒险者把魔皇的公寓当成观光景点，哇，几只啊！天哪、啊，狼人出去这样会死，天哪、啊，真的会死。这样，我敲不到那扇门啊！哇，死了一个了，狼人回来了，狼人从后面刚回家，不要死！哦，好险，完蛋了，这对情侣死了其中一只，哈哈哈。哪挖头皮哦，痛的吗？什么东西啊？他做运动吗？啊，他在跳跳绳做运动啊。可是我现在死了一只，我还，我可以，我是不是应该买个镜子？有没有让他打扮一下，然后怎样去吸引公的水元素？靠呀，这个经营游戏好现实哦。我什么时候才能升得到第二栋房子啊？难不成这部影片要玩一个小时吗？拜托回血回快一点，我求你们了！魔法学校的精英接近中，天哪、啊，几只啊？一次放出来好了。啊！哇，怎么一个人运营站，好痛哦！哇，他还可以撑，再撑一下，算哦！哇，我赢了。魔法生物的魔防比较高啊，而且下雨天有没有？我的水元素的能力加很高，所以我可以避免死亡。耶、yeah! ！我得到新任务，还有500块，好痛啊！不要再打雷了，我家外面打雷我已经很郁闷了，拜托里面不要再打雷了。我应该给他换一个好一点的冰箱吧？不要，好吧，换个冰箱吧。我把第一间房子做成超豪华，这样新的任务。这个是打王的任务，然后预言者阿拉德斯诞生，谁啊？崩狗嘞，福大大币，崩狗嘞要再来打一次哦，500区耶，等一下休息一下好了。这些来看房子的客人有没有？如果一公一母是有机会直接变成恋人状态，然后住进去的，加速一下吧，我的狼人需要回血啊。但是在这个起居生活途中，也会有冒险者攻进来。狼人现在的状态，刚写什么？你们有看到吗？狼人刚刚的状态是写说他正在潜入名家当中。这家伙是到底是坏到极点的，还是怎样的？虽然说各行各业我们不能说什么，但是他的工作也太诡异了吧？他的工作就是闯空门。然后状态是潜入名家当中，是要怎样偷内衣裤吗？他是个变态吗？他正在床上睡觉，他在桌上读书中，他在床上睡觉，他正在橘子箱上面读书中，不会吧？狼人在家，哎，狼人满血了，不错嘛。完蛋，有两只不在家，我这个是有接任务的吗？没有吧？不是，杰克出来了。哇，有点痛，可是我狼人能力也提升很高，因为满足度很高。冒险者全面时机入手，所以我再继续给他买好东西吗？给狼人一台 TV， 真的要给他买 TV 吗？太贵了，太奢侈了吧？这闯空门的这个家伙，给他过得太好了吧？算了，给他买个浴室好了，可以
可以冲水的 shower， 给他买了一间浴室，然后继续快进中。现在写够吗？好吧，我打一次蹦够了好了，这个应该是要必打的。所以说我等到我实力差不多的时候，我就要直接怎样赚这个1200的过关任务吗？刚狼人是不是说他牙齿在痛啊？我可以帮他治疗吗？出行中，潜入名家中，又在潜入名家了。拜托不要在这个时候有冒险者来。回来了，他正在听音乐哦。自称勇者的家伙接近中，就是 Bongo 嘞。靠北，这家伙是有多自恋啊？全部都在家、欸，没有三只在家。哇、哦，这家伙怎么是盗贼外形啊？快打他！我、哦、要死了，不要出去了。人马死了没关系，狼人不要死掉了。人马就是一个替代品，102号室的人马牺牲了，耶、yeah! ！拿到500 G。我需要买一个象征的东西吗？好像不用，对不对？我把这些有的没的升级一下好了。我们要尊敬一下死者，这边有人战死，所以。稍微给他一点纪念品。Fuck， 买错了，钱已经这么窘的这种情况下，结果还买错，搞屁，我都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小鸡，我不要小鸡。那这个其实，好吧，这是什么距离？超远距离吗？魔族是什么距离？我看一下，远距离。远距离就是跟水精灵是一样的嘛，不管了。哇，他桌子超棒的、啊。轰，给他一个书柜，应该会提升魔法攻击力吗？他住的超满意的。他只剩下一滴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也太可怕了，他只剩下一滴，买个补血给他。就是说战斗中的时候有没有，我就要先让他出来，再让他回去咯。是有没有那么麻烦呢、啊哦？房子都越来越豪华了嘛，基本装备都升级了。看一下，直接打 boss 吗？打得过吗？如果打不过，我会怎样？直接死吗？这什么？哈！突然有一天早上，神的预言，神说话了，我们听到神在说话说，把村外的魔王杀了。这是什么狗屁预言呢、啊？等一下，我要积存一下实力，然后打升级任务看看，不知道这样打不打得过。我需要狼人满血去打。我想想看啊，这样子我远攻角色是不是太多了？开始哦，那我把魔族丢掉好了，远距离我都有了嘛。我要来一只近战的，来吧，耶、yeah! ，母狼。说真的，母狼应该跟公狼住在一起才对啊，他都没有机会说两间合在一起住吗？这样好占房间哦。不过还是有机会找到恋人的，对不对？还是有机会找到男朋友。哎，我要接任务了，好吧，直接挑战过关的任务。拜托，来的时候四肢都要在。我天哪，天哪，母狼出去了。母狼什么工作的？啊？母狼是怎样潜入大楼吗？完蛋了，我只有一只狼在家，他在吃面包，他很有斗志，好吧，很有斗志就上吧。有没有那么痛啊？哇！可以喝药吗？要如何让他喝药啊？是要在战斗中进进出出这样子吗？太痛了吧！这样还有怪物来的话，我不是就翘毛了吗？翘变翘定了、啊！哇，补血不快点，我求你了。所以说我不能让他们不要去工作，不能去休息一天嘛。盗贼团的军师出现了，女狼、母狼也在，两只魔法的不在，完蛋了嘛！完蛋，完灭了，先让母狼出来。一只狼挂了，不要死，死一只就够了，不要死两只，天哪、啊，我死了一只狼，
他有补血吗？有。闯空门的狼死了，好像有点舍不得，但实际上是替代品，是无所谓的。又来一只狼，刚死了一只，又来一只。我应该快过关了，对不对？我还有几回战啊？三回战，应该还有最后一只哦，应该就是 BOSS 喽。所以说，希望我这次真的希望 BOSS 来的时候，我四个房客都在。问题是这到底要怎么控制啊？还是说我要撑到他们工作完回来吗？这也太悲惨了吧！我现在只能尽快的让时间过去。他们都还没出去，为什么 BOSS 还不来 ？Fuck， 母狼出去了，母狼出去，然后 BOSS 就来了，整人哦。我两只魔法还在，糟糕，完蛋。怎么办？现在狼出去吗？好痛，好痛！他应该会喝补血，对不对？我牺牲哦，补血中。松啊，咬他屁股！喂喂喂，死一只，耶 ！Yummy， 枪扑灭死了，盗贼团老大灭了，拿到1200G。哇，好险！我只哦，我可以增建房屋了。好险，我只死了一只水元素而已。好险，我现在应该抓一只人马。哎、欸，哦，不错哦。然后又得到一个女朋友，所以说这间变成双人房了。这次应该会进来吧？让他住进来，然后增建要多少钱啊？1500块还不够，给你一下吧。冒险者之术，我这应该打得过对不对？最上阶不400块一星，我应该是没问题吧？应该啊。然后1400块存一下吧。我把房子盖起来之后，今天就做个段落。哇，玩好久哦，50分钟了，天哪！所以说我每次盖一层建筑都要玩一个小时了，超久的。可是玩起来好有意思哦。等我盖了新的建筑之后，就等于说我可能会拿到新的怪物了。忘记加速了，还在傻傻的等。我现在要等谁啊？冒险者来了，被赶出来的队伍，被什么东西赶出来？被旅店赶出来吗？是因为没办法付租金，所以被赶出来的队伍吗？Deathly、Bovly 跟 Deathly 被赶出来，全部出来跟他拼了。一半血应该就可以回去了。换母狼上，把这些流浪汉全部干掉了，得到20块，我可以升了，对吧？1500G， 够啊，耶！然后来变两层吗？哇变8间房间了，好赞啊！那这怎么回事？传说中的勇者出现了，啊？不管如何，最近传这个勇者要来把最近传闻中的……不要，我不要出去。这个是事件是不是啊？我不用出去吧？快转一下看看。真的是事件的，他勇者进来只是要找魔王而已，他对这些怪物都是不视而不见这样子。但是如果我让房客出来去挡勇者，有没有应该会被秒掉吧？所以说我刚刚。不要让怪物出来面对勇者是正确的咯。不管了，然后等一下、哦、我要结束之前，我先把我的房屋全部都填满怪物。哦，二阶的房屋一出来的时候，就有比较好的壁纸跟比较好的床，不错嘛。我就不用买太多东西嘛，而且我身上只剩下10块了，对不对？OK 啦，那我记录一下好了。Safe， 哇，好久，而且这边还有我玩过的所有的，算是记录文字、记录事件吧。好久哦，可是感觉好好玩哦。就是说我玩到现在有没有才增建的第一层而已。那我下一集再玩有没有解开怪物的任务的话，就可以拿到新的怪物这样子喽。哇，真不错。
好有趣。这个游戏之前好像是在什么？是在 Xbox 360上面的小游戏吗？还是什么？我不知道。我是看其他实况组玩的时候就去找来玩，好好玩哦。单机经营游戏啊 ，OK 啦，哇，又玩了50分钟，真的是玩了50分钟啊。OK， 那我们下一部的《公寓与魔王》再见，拜拜。